認識了冇五十年都有四十年啦。我哋兩個都是一生做公職的人。葉太咧就多彩多姿一啲啦，做公務員又有政黨，而家又立法會行政會議咁樣，我啊單調一啲咧。作為一個成功的公職人員咧，係最緊要有一個元素，那個元素就是話你要了解乜嘢係大眾利益，你要朝住大眾，即係爭取大眾利益呢個方向去行去做嘢。制定政策是没有私心的，这个我觉得是一个很重要的元素，而葉太是有这个很重要的元素的。在公务员那段时间呢，就因为葉太呢就注重一些民生啊，譬如保安啊，包括入境事务他都做过，但我呢成日都独孤一味，就是經濟啊、金融嗰個方面，但係喺兩方面都有交手、有合作嘅。咁當然啦，喺呢個行政會議，大家都有合作，亦都有不同意見咁樣樣。咁但係我發覺佢咧就係、是、一個無畏無懼嘅，用無畏無懼嘅精神、不亢不卑嘅態度去處事嘅。嗱，你同佢交手嗰陣時候咧，你未必咧就會感到舒服嘅。但是我很肯定你会感到佩服的。好给人一个印象呢，就是他是为大众利益去谋福利的。不是很民粹地去争取掌声的。很感言的。立场很鲜明的。那这个是非常非常重要的。最深刻就是他作為官員的時候，作為問責官員的時候推23條，我覺得他真的非常辛苦，也都盡了他的力去做，雖然那時候是不成功，但是你都會見得到他就是很硬正的，有主見的樣，很有決心的樣去推動一件事，因為他很清楚知道這個是大眾利益 的環節來的。我認為立法會是需要多一些好像葉太這樣的人，為大眾利益 去努力，而不是經常、都掛著博取掌聲、口文粹這樣去做事的。所以呢，我覺得葉太是非常適合的、做立法會議員的、各位港島西的選民，請你們記住在12月19日立法會選舉投我葉劉淑儀神圣的一票，等我可以连任，多谢你们。